可以看到是用重型料架好组合成的基层布料架。下方看的是钣金件，下方一样可以放楼梯。上方铺的是4米米的花纹钢板。这样可以多出差不多20平的空间。那这边呢还有悬臂架，适合放长条形的物品。那你的取料呢更方便。锯床。有兴趣的话，欢迎跟本公司联络，电话是0425321928，可丽尔仓储公司，谢谢。